绝对无法度练不净观的。所以不净观，甲见而不见，拢是咧练啥？拢是咧练心，毋是咧练目睭，知无？这是禅法，所以我们要讲，我们要讲吼，这拢是禅法，五庭心观这拢是禅法，念住这嘛是禅法。哎，常常去摸阿婆练，是练到乎咱的心，哎，迄款的影像出来。哦，阿婆你透过肉眼啦，我都看。明明夸得遐水，我讲吼、哦、霓虹灯遮水吼，啊声音又这么美吼，啊穿的又那么啊吸引人，啊那有可能肉眼我都不进的啦。所以是哪里不进？内心起不进的嘛。啊无奈禅法那为了见而不见。那修行是甚物？修行着相，我都修无；修行着相，我都修的啦。不净观哦，观身不净，观嘛，迄拢嘛咧观心啊、哦。观身不净，观受是苦哦。那观受是苦，三受就是三苦啊。三受就是三苦的心，啊，观受是苦。三受不是三乐，三受究竟是三苦，所以观受是苦。观心无常，观法无我。啊，中间透过什么七觉知啊，以及呢还要有四正勤啊，这进来对呢，有37菩提分来的来对。各有啥物？各有信尽念定慧哈，信尽哈，尽无哈，啊来定来慧啊，所以动意念就会有果了，业因果报。所以你莫动作动念头无果报，动念头都果报啊，因为意本身就是唔业。就是业啊，就是业哦。那牲口呢？牲口是不是业？牲口非业啊，有没有相对啊？为什么我先安尼？我爱先安尼写呢？为什么我爱先安尼写？恁点回去啊？讲，后尾牲口回业，啊，台南不是业，所以我爱先安尼写。好、哦，但牲口业，牲口多油。意而生，故也是业。好，阿弥陀佛，那牲口到底是业还是非业？啊，你个看哈、哦。意识为失业、啊、一定会有果，以业因就会有果。但是牲口不是业，可是牲口都是由意而发啊，我下发好了、哦、故也是业。阿赖，我问你，牲口到底是业还是不是业？啊？哎，好像有人讲对了、哦，是业也非业。啊，为什么是业也非业？
啊，没有动意业的牲口业就非业嘛，啊，你在不在？啊，你不小心踩死蚂蚁，踏死蚂蚁，是不是业？啊，对不起呀，你没修心，我没有意，这样了解吗？又是什么中观意，这样？好，那我们来看啊，这个啊，那这里谈到眼视色疑爱念染着，哦，那眼视色疑爱念染着，一开始是由无明，最后是由于贪爱啊，哦。原来哈，哦，原来贪嗔痴三毒的根本在哪里？在无明，所以这个父亲是罪魁祸首，母亲啊，母亲是助缘啊，啊，那一个罪魁祸首，一个助缘啊，所以嫁鸡就随鸡，嫁狗就随狗啊，从此姻缘和合生。啊，好好修行的鸡犬都可以升天，啊，对，啊，无明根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是依他起，结果呢，住相之后骗弟子贪爱神，一切世间阿修罗众，乃至天人，悉于其中，贪乐沉默。如狗的肚子里面所藏的东西，为什么？因为狗有时候连大便都吃的，它喜欢咬就咬，就吞进去了。有养过狗的人都知道，它有这个毛病的。所以像狗肚子里面所藏的东西，就像是这个乱草积聚的地方。此事他是呢交结缠锁，亦复如是。所以耳视身，啊，耳视身就是根视还有尘，啊，鼻视香，一个是真上缘，一个是所缘缘，啊，还有色视处。此事他是呢交结缠锁，这交结就像是什么焦炉啊，亦复如是。佛说此经以诸比丘闻佛所说，欢喜奉行，如身口意业，如是贪嗔痴老病死成为大苦聚，也如是说。好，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。